好，这节课我继续往下给大家讲新的结论啊。条件再重复一遍，条件呢依然是以开口朝右的抛线为例，经过它的交点做了一条倾斜角为阿尔法的直线，它和抛线交于 AB 两个点。第一个结论我们证完了，第二个也证完了，第三个也证完了，第四个也证完了，第五个也证完了。今天我要给大家讲第六个啊。我先把图画一下，我们以开口朝右的抛线为例，这是 y 方等于 2px，p 是大于0的，交点是 F， 经过交点我做了一条直线和抛线交于 AB 两个点，然后呢画准线，画准线，这是 L 直线 x 等于负的2/p， 交点的坐标是2/p逗0啊。条件是经过交点做直线和抛线交。那么第六个结论是什么呢？他说过交点的弦，它的端点，你看经过交点做一条直线和抛线相交 ，AB 就是交点弦。过交点弦的端点，也就是过点 A 和点 B 的切线是互相垂直的，而且呢，互相垂直的这两条切线的交点还在准线上，也就是经过点 A 我做抛线的切线，经过点 B 也做抛线的切线。这两条切线一定是互相垂直的，而且呢，它们两条切线的交点还恰好落在准线上。这是一个非常非常有用的结论，但是现在的证明啊，因为我们需要求导数，找切线的斜率，用求导的方式去找切线的斜率，然后写出切线的方程。而导数呢，我们现在还没学，所以这个知识点大家暂时了解一下就可以了。将来到高2的下学期，我们把导数学完，我们用求导的方式找到这条在这点处的切线的斜率，把切线方程写出来，这个就可以证明了。好，这个知识点呢，大家先了解一下就行了。接下来呢，我再继续说啊，给大家说一说通径啊。前提条件都是以交点在 x 轴开口朝右的抛线啊为例的。通径是什么呢？椭圆有通径，双曲线也有通径，它们都是经过交点做长轴的垂线，经过交点做实轴的垂线。那么对于抛物线来说呢 ，y 方等于 2px， 我也是经过交点做对称轴的垂线，因为抛物线它只有一条对称轴，它没有长轴也没有实轴，所以经过交点做对称轴的垂线，它和抛物线交于 AB 两个点，所以 AB 这条线段叫什么？叫做通径。它也不过就是交点弦的啊，它是特殊的那个交点弦，所以呢，给它取一个特别的名字，把它叫做通径。由于交点的坐标是2/p逗0，显然点 A 的横坐标就是 2/p， 点 B 的横坐标也是 2/p。当 x 取 2/p 的时候， 2p 乘以 2/p 2约掉了， y 方等于 p 方， y 是等于正负 p 的。那么通径的长呢？显然纵坐标 p 就是半个通径的长，因为它是关于 x 轴对称的。半个通径的长就是 p， 整个通径的长就是 p 个单位 p 个单位，它是2p 个单位，所以通径的长是等于 2p 的。在所有经过交点的弦当中，你看我又做了一条直线，它也和抛线交于两个点，显然这段弦要长于大于
径的长，稍微偏离一点儿，弦长就变大了。所有的交点弦当中，通径是最短的。好，这个知识点呢，我们就讲这么多。接下来我再给大家讲一个结论啊，这是第8个结论，也就是对于交点弦来说，经过交点做直线和抛物线交于2个点啊，那么它的最后一个结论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这个。这个图呢有点小，我再重新画一个图。依然是顶点在坐标原点，开口朝右的抛物线，以 y 方等于 2px， 以它为例，我们来研究，这是它的交点 F， 经过交点做了一条直线，这个谁的角啊？原来我们说的是阿尔法啊，说成谁的也一样的。它和抛物线交于 AB 2个点 ，AB 这条直线的倾斜角就是谁的角？画抛物线就要画准线，我们把所有知道的都落实到图上。这是 L 准线 x 是等于负的2/p。我要求的是啥呢？三角形 AOB， 把 A 和 O 连上 ，BO 连上。我要求的是这个三角形的面积，求三角形 AOB 的面积。面积呢，引入谁的角，用这种形式来表示。那我怎么求这个面积呢？我又没有底，我拿任何 OA 做底 ，AB 做底 ，OB 做底，我都要找。比如说我拿 AO 做底，就要求点 B 到 OA 这条直线的距离。我拿 AB 做底呢，我就要求坐标原点 O 到直线 AB 的距离，所以呢，我就把它拆分开，因为我不想求点到直线的距离，因为直线我也不知道，所以呢，我就把它拆分一下。S 三角形 AOB 把它拆分成什么呢？上边AOF 是一个三角形，下边 BOF 这又是一个三角形，所以它等于 S 三角形 AOF 加上 S 三角形 BOF。点 A 的坐标设为 x1 y1， 点 B 的坐标设为 x2 y2。对于三角形 AOF 来说，我以 OF 做底，底就是 2/p， 它就等于1/2，底呢就是2/p。谁是高呢？显然，经过点 A 向 x 轴做垂线 ，y1 的值就是它的高。而且呢，按照我做的这个图 ，y1 是正数，所以它就乘以 y1 加上。BOF 这个三角形，我依然以 OF 做底，1/2底乘高，底呢还是2/p， 高呢，经过点 B 向它做高，它这个 H 其实我的这个纵坐标是落在负半轴的，纵坐标的绝对值其实就是这个高，或者说负的 y2 就是高。然后4/p，它是过因式，把它提出来就变成了 y1 减 y2。我只要找到 y1 减 y2， 那么这个面积我就求出来了。所以接下来呢，我就看我怎么才能找到 y1 减 y2 呢？我回头看这个结论，这个结论是和谁的角有关的，所以我当然要把谁的角引入了，于是我就选择经过点 A 向 x 轴做垂线，垂足是 A 撇吧，我就在 RT 三角形 AF A 撇中
AFA 撇中。善因谁的是对比斜，对就是这个 Y1，所以在这个三角形当中，善因谁的对比斜，对边就是 Y1，斜边就是 AF， 所以去分母 AF 倍的善因谁的，它就是等于 Y1 的。那么我还要选一个三角形这个画的这个有点乱了，这个是 B 撇这个是 B 撇，我换一个颜色的 B 大家看得清楚一点 ，B 撇，经过点 B 向 x 轴做垂线，这就是 B 撇。这个谁的角和它是对顶的？你看我把它搬出来。这个是 B 撇，这个是 B， 这个是 F， 它俩是对顶的，它也是谁的角？这也是 RT 三角形，所以在 RT 三角形 B 撇 BF 中 ，B 撇 BF 中，善因谁的？善因谁的是对比斜善因谁的角？它是对边 BB 撇 ，BB 撇是谁呢？是负的 y2， 或者说 y2 的绝对值负的 y2， 对比斜，斜边就是 BF， 于是我就得到去分母 BF 倍的善因谁的？它就等于负的 y2， 这个是4至1，这个是4至2，我们让4至1加上4至2，左边加左边善因谁的？它是公因数，提出来，里边就剩下 AF 加上 BF， 右边呢？Y1 加上负的 Y2， 看起来就像 Y1 减 Y2。AF 加 BF， 我们看它是谁 ？AF 加上 BF， 它恰好就是交点弦 AB， 所以这个式子我们就转化成善因谁的乘以交点弦 AB， 然后等于 Y1 减 Y2。那么这个面积呢，我就继续来表达，这个面积就是P乘以 y1 减 y2。我一看呢，和那个还是不一样，所以呢，我再整理整理这个 y1 减 y2和我们得到的那个式子不一样。我们要引入这个角，谁的角？所以呢，我换一个方式来表示怎么来表示呢？大家记不记得交半径 AF 它是等于1减cos善因谁的分之 P， 交半径 BF 它是等于1加cos善因谁的，当时我们说的是阿尔法一样的，所以呢AF 加上 BF 它就等于1减cos善因谁的分之 P 加上1加cos善因谁的分之 P， 它就等于通分，分母一相乘，二处和二处差，1减cos善因谁的方分之 P 提出来，它分子乘的是1加谁的，加上它分子乘的是1减cos善因谁的，正负约掉了，所以它是善因谁的方分之2P，它是善因谁的方分之2P。我说的是谁呢？是它们俩的和，所以善因谁的不动乘以
散因谁的方分之2p，它就等于 y1 减 y2。善因谁的平方拿出来一个和它约掉，于是我们就得到散因谁的分之2p就等于 y1 减 y2。所以到这儿啊，我们就知道它等于p乘以 y1 减 y2是散因谁的分之2p， 2和4一约，分母就剩下2倍的散因谁的，分子呢 p 乘以 p， 它就是 p 方。这是焦点弦的最后一个结论，第8个结论，我们总结一下。要求这个三角形，我们不好找底，也不好找高，所以我就把它拆解成2个三角形，各自求面积，然后整理成这个样子。我要想把 y1 和 y2 表达出来啊，我怎么来表达？我就选择了2个直角三角形，而且还要出现谁的角，所以呢，用正斜等于对比斜的样子得到这个，选择了另一个直角三角形啊，又得到这个。所以呢 ，y1 减 y2 其实就是 y1 加负 y2， 2个式子一相加，我们就得到这个。那么在这里边，我们回顾了交半径的公式，在这儿把它俩求出来，然后搬到这儿来的。约分整理 y1 减 y2 就被我们找到了就带到这里来呗，p 不动，把 y1 减 y2 的式子带到这儿来，一整理就得到了我们要找的结论。好，这节课呢为止，我就把整个和经过焦点所做的直线被抛物线结得的焦点弦，凡是和焦点弦有关的8个结论，我都给大家讲完了。那么下节课开始呢，我要给大家讲新的内容，我们要讲抛物线的几何性质。好，下节课我们再见。